呀，二狗子，二狗子，哎呀，这买新车了呀，二狗子。是呀，毛豆，哎呀我这车早就买了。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还不买车？不买车会被别人瞧不起的。咋的？你们两口子还骑着破电动呢？你看你这破电动都快生锈了都。啊，那我们前2天也去看车了，那个我们也计划买辆车呢，是吧，媳妇儿？啊，对，不差钱儿。买一辆。就你还买车呢？咱们从小玩到大了，你们家底有多厚，我还不知道吗？哎呀，喂，毛豆，你看到没？我这可是全新的桑塔纳，20万买的呢，还买车？哎呦我去！哎，那不就个桑塔纳吗？小瞧谁呢？过2天我们也买一个。还买一个？买，我等着，我等着。那你就瞧好吧。走了啊！真是。好啊，我瞧好吧你。我瞧好，我瞧好。哎呀，停，停下！咋了呀？给我下！咋了，媳妇儿？你看人家二狗子啊，人家买了一辆那么好的车啊，你呢？这大夏天的，我跟着你风吹日晒的，跟你骑着个破电动，我真是丢人丢到家了我！你还在这跟我吹什么牛？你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啊？啊！媳妇儿，他不就买个车吗？过2天咱们家也买。走，上车。真的？真买，上车走。哪来的钱呢？哎呀，毛豆，你干啥呀？整得这么神秘。媳妇儿啊，你不今天过生日吗？我给你买了一个神秘的礼物。神秘的礼物？啊，在哪儿呢？你往后看，转过来。哎，转过来。对喽。睁开眼吧，看看这是啥？啥呀？黑色的饼干呢？不是黑色饼干呀，钥匙。啊？是啊。车钥匙。车钥匙？啊。哎呀，我给你买了辆车。车在哪儿呢？咦，后边呢？哎呀妈呀，这车看起来真好呢！是吧？我活这么大还没见过这么好的车呢。哎呀，这颜色我喜欢，真好！毛豆，前2天你说要买车，我还以为你开玩笑呢，没想到还真买了一辆。那高兴不？那高兴。想不想上去坐坐？我想让你带我去兜风。兜风啊！啊！上车。哎呦我的妈！走。开开了是吧？开了，上车吧。哎呀妈呀，这车挺好啊，还挺宽敞。毛豆啊，咱这车一点都不比二狗子那车差，是吧？那是，我跟你说啊，要买就得买的比他的好。哎呀，就是怎么样，得劲儿不？太得劲儿了，不错。不过老公，这挺热，我感觉，要不咱把这空调给开开吧？你说啥啊？开空调？开啥空调？开空调？开空调不得费油呀？那车多老贵呀！啊，你知道这啥车吗？这轿跑，那玩意儿老费油了，知道吧？啊！我就说了一句，你却说了这么多。你没钱，你买什么车呀？你说这么热的天，那我把窗户打开。哎呦我去！你干啥呢？啊，干啥呢？得让你开窗的呀！啊，你是怕人家不知道咱们开不起空调是不是？
那我不开窗户咋办？你这车里面的温度最起码有40度，你又不让我开空调，你想热死我怎么的？媳妇儿啊，你说咱买车为了啥？不就为了这面儿吗？是不是？你说你把窗开开了，人家一看，哎呀，这家买个车连空调都开不起啊，还得开着窗，那人家是不是得笑话咱？那咱这面儿是不是就丢了？是不是跌份儿啊？啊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关上。那我就先为了面子忍一忍。哎，这就对了。哎，不过啊，媳妇儿，光这样呢还不行。你等着，我给你拿件衣服，你穿上啊。媳妇儿，你把这个衣服穿上。对，来。毛豆，你有病吧？这么热的天，你让我穿着大棉袄啊？你这干啥呀？媳妇儿啊，那你说这别人要是看见了，肯定得有想法，对不对？你看，我就说你就不懂了吧？人家看见咱穿着大棉袄，哎，肯定会想，哎呀，这家这个车空调这么好呢，啊，空调这种效果这么好呀，都得穿棉袄了，是不是？这么一看，人家不得羡慕咱呀？那得有多羡慕呀，对不对？你说的好像有点道理哈。那可不，那有道理你还愣着干嘛？快穿上！哦，穿上！行了吗？你看，哎，再把这个帽子戴上，来。哎呀，哎呦我去！好了这行啦。 ，OK，好，那啥，我把这个衣服我也披上，披上让他们看看，咱们有钱开空调，而且开的还特别大。哎呦我的妈！让他们使劲的羡慕去吧。好了，行了，好了，来吧，媳妇儿，嗨起来！嗨起来！哎呦我去！呀，老公，你看那老先生看咱们了。哎呀，那有人看就对了，效果达到了，媳妇儿，让他们看去吧。啊，一看，哎呀，咱们家有钱，能买车，而且还有空调开，空调还特别冷，都得穿大棉袄了。对，继续嗨呀，媳妇儿！继续嗨。媳妇儿，有面不？有面儿。